专工落来做歌星，医生。什么歌星啊？哎。歌星哦，歌星叫歌星不要做啊，下来做当歌星的。哦，我以为我今天是歌星，哇，今天是歌星哦。我会晓讲一点点台语啊。你要讲互因听，讲互因听。大家好，我是 Coco 李文。我会晓开车，我坐飞机去香港。不对吗？对啊，再讲啊。我唔知啦。我介意跟大家见面。为什么每个人看着我在讲什么在讲英文？我说我真高兴跟大家见面，不是这样讲吗？说这一句我听得懂，刚才讲的都听不懂。我真欢喜跟大家见面。哎。